这是公司第一台，刷落来请收看咱的新闻。预计小等的8点半，就发布风台丹那斯陆上警报。这阵山区落雨，嘉义太保有桥去互串流冲海去。今日是有20外只，哪像中国船出现伫咧金门外海，海巡广播驱离。海巡强调讲，若需要避风台，就要事先申请。美国德州中南部测试透早变大雨，一搭办伫咧河边的学生营堆起雨水引起，还有25个学生失踪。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7月初5公司第2台 AM 新闻，我是苏眉。今日新闻头起先，就赶紧带观众朋友来关心风台上新的消息。气象署今日早起8点半是已经发布海上警报，预计小等的暗时8点半就发布陆上的警报。目前的预估，这风台是沿台湾海峡就北，礼拜到拜一的顶半天影响咱上界大，尤其是这平湖、中南部、台东、花莲的雨拢会真大阵。轻度风台丹那斯透早2点形成，气象署早起8点半发布海上风台警报，警戒区域包含东沙岛海面、巴士甲台湾海峡。拜六已行较慢，暗头啊，伫牛南偏西南西风大约360公里所在，向北北东转东北线顶东。气象署讲，礼拜一的速度会较紧一点嘛。礼拜到拜一顶半天对台湾的影响是上界明显的。我们很有可能会在今天晚上8点半发布陆上台风警报。也许这个台风它并不会中心直接登陆台湾，但是在台风外围包括暴风半径带来的强风跟豪雨，还是会对台湾造成非常大的影响。气象署提醒，丹那斯正伫增强，南部、东南部、恒春半岛也有平湖沿海有长影，并且慢慢往北发生，海面的风影也增强。这种预测路径是沿台湾海峡上北，无排除更加挖近台湾，影响上大的所在是中南部。花莲台东甲平湖爱风强风大雨。花东跟南部地区，还有包括澎湖，在明天随着台风接近之后，整体的降雨会逐渐的明显起来。澎湖地区由于台风非常的接近，所以带来的风势呢，也会是相当强劲的。风台要来啊，海陆交通会受影响。立营甲华信航空宣布，礼拜国内航线是规工取消，也若小三通，拜六通往厦门单向停开。礼拜金门来回厦门，也有泉州航线是规工拢停开。台风的关系，所以影响不大。行政院长杜英台到中部地区，挖中岛市到云林大比，视察烟潭大排整体治理。下晡到中华分园看鸟路溪爆花河道改善工程，呼吁全民做好防范风台准备。那么中央的灾害应变中心2级已经开设，有任何的需要调度资源联络，那么请县府能够及时的来反映这里的需求。风台要来啊！气象署对南投、云林、嘉义发布大水雨特报，大雨特报范围也扩大。气象署有告丹那市中心会伫礼拜深夜到拜透早通过平湖附近，并且讲就算中心无定流，对台湾影响依然真大，呼吁莫去山区、海边甲湖边活动。记者综合报道。今日过到平湖已经开始咧靠强风，港务大楼头前是有平仔去互风线甲变过，险啊去喊着准备要坐船的游客。也那屏东的沿海风影嘛变强，明仔载离岛的船帮是全部拢停驶。也那来看这家己的太保是有一搭铺水桥去互串流冲破一大坑，目前是封起来袂当过。10行李要坐船，民众指风强要徛袂在。中大过后，平湖风势变强，港务大楼头前昨日的报平，风势甲飞起，险险喊着游客。知道有报台风，应该至少早上就要拆了。为什么到现在风这么大还没拆？太恐怖了。
受丹那市风台外围环流影响，乌回高雄甲马景的平湖轮，拜六下晡加开航班收运，游客提前结束旅程，赶紧离开。要过夜之后再回去，但是就是因为航班提前，然后导致就变成剩10个小时在陆地上而已。绿岛码头游客也急要撤离，因为台东往回绿岛、红头树，也有屏东后壁湖往回红头树的船班，礼拜日全部取消。不过原地下晡照常营运的东流线，因为风太瓦近，风影真强，中岛过后是陆续停航。浪高都差不多在2公尺以上，那么风力都达到6级以上。在这种状况下，船再加上是侧风，它这个船最怕的就是侧风。也受游客前往小琉球，甚至有人唔插海上警报的禁令，到海边啊耍水，包含垦丁南湾后壁湖等所在，海巡人员出动，苦劝70多人。浮条溪溪水大场岔流，嘉义太保市北新里的浮水桥，桥面绑起出现一个真大的破坑，警方有封锁线。帮竹崎那边的水流下来，大量的一个树枝，还有急促的一个溪水下来，造成我们桥面的一个又损坏。那这个过水路桥这几年来，因为豪大雨的因素，已经每年都在修理。前一暗得加落大水雨，地势浮水桥搁再松动，市公所一旦提起断河时，才搁进行抢修。目前已经封桥管制通行，卡免财政扩大。公司新闻采访报道。日本受日本网架讲，这7月初5会发生大灾难，这就造成真侪人唔敢去日本。即阵这时间点是已经过啊，移民署预告今仔日同机场是有11万人出入境。有行李排在柜台等报道，准备出国。最近日本阿回家梁树亮目击预言，初5透早日本会发生强烈地震甲海上大灾难，引起讨论。有旅客讲行程早就预定，无受影响。不过，有旅客前几日是烦恼到困不去。我昨天晚上有一点睡不着，看网络上说什么会有大地震，然后我就怕会有地震。9周玩5天，今年4月的时候决定的。去日本东北，不想那么多，生死有命，富贵在天。目前预见时间已经过，根据移民署有报，初5桃园机场出入境旅客有11万人左右。旅行社业者讲，许多原本是出国大飞，不过今年到日本团客比去年同期减少1.5到2成左右。团费的部分因为机票调降加汇率的关系，也少差不多2000块。像巴厘岛啊、曼谷的帕泰亚啊、那个越南的富国岛，往这几个地方去度假村的模式去走。反而日本部分今年暑假团体的卖况并不是说很高啦，比去年同期下降了1.5成到2成之间啦。针对外地预见的风声，旅行社业者表示，确实有旅客烦恼，不过改日期或者是改地点，要损失1/3的钱，旅客拢有因的考虑。分析去日本团客减少，主要甲疫后出国旅游大爆发，真侪人到日本自由行已经算甲差不多，加上许多大会人济，去迪士尼、环球影城、世博会拢也排真久，旅客大部分拢转去海岛度假。记者综合报道。交通部正正修法，为着防止驾驶的工作时间伤过长，对明年开始游览车是拢要按驾驶识别的设备。交通部是会补助一架车2000块。不过，这驾驶团体是认为讲现有的系统甲整合力对当有同款的功能，这更新呢就搁要加开钱。施工就讲7月初9要招游览车包围交通部订正。掌握游览车司机的同时，避免疲劳赛车。对明年元旦开始，全国大约14000台游览车，拢要强制来装设这个驾驶识别设备。不过，新北市游览车驾驶员职业工会讲，现有的 GPS 系统就使扩充识别功能，不管交通部也因此会安装驾驶识别设备。这个讯号它也是透过现有的这个 GPS 来跨接给这个刷卡机，那等于就是说。这个就是一只牛扒2层皮的那种感觉嘛。
虽然全国游览车拢依照规定加装 GPS 设备，同时该接像是车辆动态资讯，及时掌控位置，但阁无提供司机的资讯。所以讲，交通部进行接收法，要求游览车拢爱装驾驶识别设备，掌握司机出勤的时间。买装这个驾驶识别设备爱开4800块，政府一台车上悬是补助2000块，顶业者也是司机爱自费2800块，每个月也阁付厂商480块的月费。公路局讲，业者若是经邮寄以为 GPS 车机扩充功能，增加司机的识别，即要符合功能的规范，就免再加装这个驾驶识别设备。在结合驾驶识别系统后，对于人车管理会更加完整。在资讯传输部分，系统厂商也表示，可以透过既有 GPS 讯号的回传，不会额外增加传输费用。这个游览车的这个评鉴，让好的每年评鉴优良的甲等的，这些游览车公司跟集团，它可以扩大它的规模。学者认为，对游览车评鉴制度，若是评鉴不良的游览车公司，嘛要有特殊的机制，才有幅度让游览车产业彻底来改变。也若新北市游览车驾驶员职业工会伫初9、初10这2天，要来集合上百台游览车，包围交通部定情抗议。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是有20多只，那像是中国的货船出现伫咧金门的外海，金门海巡队赶紧出动，广播驱离就船检查。对这个画面当中，咱会当看到海面上是有困落只中国货船伫咧金门外海，金门海巡队加强巡逻，广播驱离。海巡队嘛强调讲，这挂中国船若是因为风台逼瓦要避风台，是会当提出申请来挖港，袂当亲像安尼无经过咱的许可就走入咱的罪行。韩国演习后礼拜要起考，是会动员22000个后备军人。今日早起，陆军6军团就一批300人报到，到调14天。另外，咱甲美国买海马斯火箭系统正式加入咱的军队，到时阵嘛会参加汉光演习。汉光41号演习会伫初9正式起考，即将动员22000个后备军人，要做双臂部队的后援。陆军6军团展开206旅，全旅到调，大约2000多人参加14天新制到调，当中有大约300位部队营战机连甲纪律连的调员，初5到桃园陆线市报道，有真侪人是第一届参加到调。也不是说什么心理准备啊，就是连5年没叫着了，第一次叫着，就遇到汉光。心态上要不要适应时间？需要，应该1-2天就习惯了。报道了后，调员随进行步枪拆解测试，后续会进行全长鉴定、复习，也有正伤救护、射击训练了后，会投入汉光演习。今年汉光演习有10天9暝，重点伫无剧本、实战化，也有新战略的加入。5月头一届展出来，海马斯济港火箭系统透过实弹射击，展现远距离打击能力。陆军58炮击部测试举行海马斯飞弹连的成军典礼，国防部长郭立雄亲身教下部队。海马斯也会头一届参与汉光演习，学者分析海马斯有源头打击能力，会当甲雷霆2000济港火箭，正做关键配来挡解放军。雷霆2000可以进行面目标的打击。及中共企图登陆的船团以及舟坡，那海马斯炮兵飞弹除了可以跨区支援之外，也可以进行精准的打击敌方的地面部队集结点或是港口。国军利用汉光演习验证部队的应变能力，反制中国解放军直直军事扩大。国防部初5发布侦测到18架次的中国军机，其中12架次超过台湾海峡中线，结合中国艦11架，公务船1架侵扰台湾。国军迅速应变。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全台大罢免头一批是7月26投票，罢免甲反罢免的团体拢是加咧催票。新竹市长高虹安目前是去互停职，伊嘛是面临罢免。新台北市长蒋万安今日就去甲徛台。伫台顶甲囡仔做伙跳舞，台北市长蒋万安拜六特别来到新店，为停职的市长高虹安徛台，也伫宣传车顶沿路甲民众拍招呼。面对罢免案，蒋万安呼吁选民7月26投无同意票，用选票来反对恶霸行为。面对民进党毫无正当性的大罢免，我想呼吁所有
市民朋友，每一个民众都一定要出来投票，告诉赖清德我们不同意。借由台北市跟新竹市2位安市长的连线，让大家呢也可以更加的知道说，这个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选举可能即将要进行，也希望说大家可以尽量的出门投票，投不同意罢免。拜托大家7月26号记得来投票，投下罢免同意票。另外一边，新的罢免团体透早是来到传统市场，一个向摊商握手宣传罢免。针对蒋万安来徛台，批评讲这款感觉实在真奇怪。新竹市的市政评比呢，不管在任何的媒体，几乎连续3年都是全国的倒数。那再加上他一审被判贪污有罪，其实让市民感到蒙羞。那在这种时候，他既不是民众党，也不是国民党，所以刚刚您提到说蒋万安市长要来为高虹安停权市长站台，这个会让人感到更加的奇怪。离罢免投票剩3礼拜的时间，两边拢在想办法冲关选票，离投票日愈来愈接近，双方拼场也会愈来愈激烈。记者杜君和新竹报道。来看国际消息，美国德州中南部测试透早是无几点钟啊，到了几年1/3的雨量300多毫米。水灾上无是已经造成24个人死亡。这科尔郡一条河的水位呛到8公尺悬，而且这岸边也有学生咧办休战营队，怎去予水引起？到即阵也有25个学生失踪。德州中南部的肯尼郡测试透早短短几点钟的大水雨，落304毫米雨量，等于是1/3的年平均落雨量。气象单位伫当地时间早时5点34分发布警报规级的警告，讲有地面上大水流向瓜达卢佩河，呼吁民众甲伫岸边露营的人应该是扫往地势较悬的所在。That river rose 26 feet in 45 minutes. It was a dry bed. It had been dry. There wasn't a lot to absorb it. It went down the rocks. And it was a destructive flood, taking property and sadly lives. 当日正是美国国庆民众露营航马日子，瓜达卢佩河岸边一座100年历史、小学2年以上的囡仔就使加入的基督教女学生夏令营，有750个查某囡仔伫营地内过眠。大水来的时阵，真侪囡仔拢也伫困，根本拢袂好走。营地内部人员讲，因无水、无电，也无 WiFi。也讲高速公路被冲歹去，真难得到援助。当局派出真侪警消人员出动直升机、无人机、小艇，进行规工24小时的搜救，有237人互找到。因讲绝对袂放弃任何一个下落不明的人。I want to tell you all that we will be working around the clock, 24/7, till every person is found. What I can confirm at this point, we're at about 24 fatalities. 记者会上官员互问到，河两边营地为安怎无提前来疏散？官员的回答是，无人知影有这款的大水发生。也若失踪者甲消息组织伫瓦郡小学所设置的团组中心，真着急地祷告，希望这一切只是噩梦，囡仔平安回来就好。公视新闻王慧文编译。7月初4是美国独立纪念日，伫美国国父华盛顿的故居外口，受100多人宣誓规划做美国公民，这当中嘛有台湾的民众。美国独立日即天，100多人徛伫美国国父交伫华盛顿的古厝头前宣誓成做美国公民。40多年前对奥地利规划做美国国籍的影星阿诺舒瓦辛格是受邀请来演讲。And you don't need the stunts and the special effects and the Hollywood magic to be an action hero. No. Immigrants are action heroes. 数据显示，美国移民干那小可过半的53%规划做美国公民，想要得到美国的身份，移民需要伫美国待至少5年，平均爱7.5年才会当成做美国人。不过，就算讲已经宣誓成做美国人，川普政府的司法部表示，若是有犯罪记录，嘛有可能取消国籍。美国司法部最近扩大执法，针对无伫美国出世已规划入籍的公民，要求检察官优先进行撤销国籍的审理。Sudan, Syria, Taiwan。伫典礼，台湾也红点名，
这位新美国人是伫美国定居12年的科小姐，伊留学了后继续伫美国工作，即马政策大变化，以后是态度乐观。美国是我非常喜欢的国家，那我也非常喜欢这个美国的价值、自由、平等还有民主的精神，所以我相信，不管是什么政党执政，我相信他们都会继续的维持并且发扬这样的精神。249年前由移民建国的美国，即卖局势之下，安怎对待移民也正做一个大考验。公司国际记者彭祖哲，美国华府报道。来看办伫咧台东的热气球嘉年华，今日透早5点半正式开幕，受超过3万人到鹿野高台看今年哆啦 A 梦。透早4点外，天也未光，鹿野高台大草坪就陆续出现上万的民众，等待第15届台湾国际热气球嘉年华会开幕。5点半的活动正式开幕，台东县府打造全世界第一粒的哆啦 A 梦造型热气球，准时扑上天。对全国各地来的游客拢真欢喜，看到哆啦 A 梦这高水的热气球，牺牲困民是有价值的。我们快要4点半就来了，今天天气也蛮好的。看得到那个热气球，就每年都来。我伫台南市海上风台警报发布进前，部分参加热气球嘉年华会开幕的造型气球是陆续扑上天。官府表示，到8月2日，除了有热气球展演，阁有伫台东县各地8场的热气球光雕秀。今年也增加7个翕相登台地点，提供民众收集来抽奖。官府今年也特别准备7架有搭哆啦 A 梦独用的公车，提供游客坐到高台还有试市区。不过，台东县观光协会估算讲，今年热的平常日期间，台东县的大房率平均大约只有5成。希望国人会当支持国内旅游，到台东佚佗看热气球。公司新闻采访报道。现在有真侪囡仔也对咱来看中华台语文化区是有台语文化营。今年是请专业的老师教囡仔人报地戏、讲故事，望互囡仔伫咧生活当中自然讲台语。讲台语真趣味，城5州掌中剧团的王英俊团长教囡仔人讲台词、人报地戏翁仔，嘛有绘本设计、城镇训练侪丰富的课程，互囡仔人哪算哪学台语。阿母以前捌带我去附近的县市的庙去带我看布袋戏，即摆会当家己亲身体验，伫咧戏台顶悬家己演布袋戏，是一个我感觉足特别的经验安尼。我本身就真爱讲台语，是第2届来参加，来遮老师拢用台语教我足侪物件。逐年休热时，中华关怀文教基金会拢会举办台语的营队活动，要来推广本土语言加台湾文化。今年课阁特别邀请专业老师来教囡仔，利用布袋戏、绘本加搬戏的方式，用台语小解台湾事，唔但学台语，嘛会当学习其他的专业知识。囡仔拄拄来时阵吼，全部拢是华语、国语，但是这3天伫阮这边一定爱讲台语这3天，我相信大家有看到，这囡仔即马台语拢听讲甲足认真。今年的时间，可能无法度看到大堆伫咧变馆吼，表演毋是阮的目的，是真正听有，真正会晓讲，真正普通时就会当安尼互动，阮感觉较要紧。关怀基金会表示，今年营队活动无安排成果发表会、互相拼馆，是伫上尾天邀请家长来教室甲囡仔互动，了解这3天营队的学习成果。望透过活动甲台语传承的种，也到每一个家庭，互更较侪人做伙加入台语家庭，互台语生活化、正常化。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屏东大平湾的铁人3项是当地逐年的大比赛，有3个查某囡仔是创立旅游文创团队，用当地上界青的蚵仔料理甲选手学演，望用这款特别的行销方式，让更较侪人注意在地文化。下午7点半，台语台青春咱的梦，带大家做伙来看这个查某囡仔的海味生活。屏东南边是一个外海的乡镇。伫落车渔村，最近这几年有旅游文创品牌来遮创业，亲像大小港边的3个查某囡仔，因为外地来到遮，甲传统产业设计包装，制作导览的旅游行程是真受欢迎。虽然过程当中有遇到困难，也阁有3年疫情的挑战，即马总算找到因的特色。团队带游客为食的需求来出发，认捌当地海产，体验在地生活。
庙嘛伫楼顶尾办桌，有满满渔村的人情味。阮想讲，阮甲阮的游程，甲阮的夕阳海鲜晚宴这个餐桌的活动结合做伙，大家就会使来半工体验遮的内容，透过安尼的方式，互大家来熟悉阮遮的所在。安怎看阮有拍清气，用蒙的就好啊。少年团队改变勇士业的传统观念，因结合在地青年甲侪会人的经验，希望甲地方做伙发展。亲像实习教育的形庭，就透过亲身炒鱼酥、钓龙虾、做一夜干，互游客改变食鱼的观念。这嘛，互渔村的地方创新拍开新的发展。精神努力，补充体力。当然嘛是定定会想讲爱放弃，不过我是感觉有一群人做伙打拼，如果放弃的感觉就可惜的。若是变成是一个团队，4、5个人做伙的时阵，就会让这个力量变得更大。想要做的代志，就会慢慢实现。伫外地创业是真无简单，嘛要面对资金无够的困境。不过大小港边的笑容甲乐观的态度，互乡亲愿意出手来斗相共，组织地方的共识，要互渔港的人文甲物产，互更较侪人看到。这3个查某囡仔因渔港的冒险，当伫台湾南部的港边继续行落去。记者综合报道。最后来关心未来的天气。北部地区26度到34度。中部地区25度到30度，南部地区24度到29度，东部地区24度到30度。感谢您收看今日的 AM 新闻，我是苏眉。稍等下请继续收看《青春的日梦》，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至拜五早起9点，拜一到拜五中到12点，拜一到礼拜下晡3点，大家暗时7点。7月开始拜6礼拜时段有调整，请继续甲阮支持。你即马收看的是公司台语台。车体咧上国道，智能3项保管器，渔港改头换面变成功。精神努力，补充体力，大小港边为你加油！因为台面湾这进前是足侪亲母力上，阮想要甲这文化甲大家讲。大家知影，阮阿比遮就是勇士的所在，真侪渔阮啊嘛，所以阮就用这白虾啊，家中药材做成的绍兴醉虾。老尾顶食饭桌，一夜干。冷菜园，好食佮好耍的渔港文化。体验就是爱互人提感觉足稀奇的，好耍，阮家己嘛足介意的。查某囡仔伫咧渔村的冒险，大小港边的行动宣言，这是海味的创新旅程。因为青春，所以有梦。下礼拜六暗时7点半，青春咱的梦。你敢知影台湾有倒一作家？伊的作品温暖又带有陪伴性。下午2发，剑道就是读对手的心嘛，文学就是读读者的心嘛。所以你讲的这就是你上出名这青春3部曲的这个小说。咱家来讲一句叫做成年礼，成年的洗礼啊。咱就来找吴景华老师，带着咱做伙文学跳板无。公司台语台拜六暗时11点来看暗公照电影院。是讲恁头家用来骨力的吼。初5大bud这阿妈佫家己拼等来做，我看到鬼啦。好啥个？你敢要来报警？
大仔。火车站遐发生代志啊！我们来看卖者。 12、3月的南国之南。